Hello， 看我今天这身装扮，年轻吧？刷个绿漆哈，因为是我今天为了衬托这个景色的哈。今天是我们马百百椒麻鱼大河坎店员工聚餐哈。这个店呢，经过近2个月的装修，终于成型了哈，真的是特别的开心哈。同时也感谢这个粉丝朋友对我们的支持与认可哈，这20年来对我们的不离不弃哈。然后今天这个店也算是装修的差不多了，接近尾声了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们还没有完全弄好哈，然后你看还有最后的一些收尾工作，但是这2天我们马上就开始内测了，所以今天晚上先让我们的员工，先让我们的家人体验一下哈。尝试一下我们所有的菜品哈，只有我们自己人吃了以后，我们才知道好与不好，我们才知道怎么跟客人来介绍哈。你们觉得对不对哈？你看整个的环境哈，现在已经都出来了，是不是？我说我今天穿这一套衣服呀，是为了应景。这个环境是不是就特别年轻呀？都是这种绿色哈。我们的聚餐马上要开始了，你看我们帅帅的大厨们哈。就开始煮鱼呀，煮完以后我们现场炝锅哈，炝了以后我们就上桌可以吃了哈。鱼已经做好了，我们来选菜了哈。这个店的菜品都是自己选的哈，所有的荤菜就是10多20块钱的哈。来，自己喜欢吃什么选什么。今天虽然我们员工聚餐，也是让员工自己来选的哈。这个是千层肚，是我的最爱，还有这个托盘还没有买回来哈，今天我们先将就一下。再来一个毛肚，也在20多块钱哈，还有我们的大虾，哇，还有我们的特色的豆花，这个豆花非常好啊。我们所有的素菜哈，3块钱一盘，随便拿。所以在这个店里点菜哈，没有任何压力，想吃什么拿什么。吃完以后我们按盘子来算账，走喽，上桌了。我就喜欢吃肉哈。所以今天我就以肉为主，等会员工们、家人们他们自己去拿，想吃什么拿什么，主要是以鱼为主，人均1斤哈，然后我们再喜欢吃什么菜再拿一点就可以了，因为还有很多小吃呀、甜品呀，所以选择余地特别大。如果你吃完鱼呀还觉得缺点什么，来卤菜吧，我们家的卤菜哈真的是你过来吃了就知道了。尤其这个鹌鹑蛋哈，卤好了以后，在这锅里一煮，哇，香的不得了。我们除了卤鹌鹑蛋，还有鸡爪，还有肥肠，还有猪蹄，还有很多很多很好吃的菜品。走吧，上桌。真的好香呀！看料碗也是端好的。一会我们的工作人员把这个汤打过来就可以吃了哈，哇，看起来都好诱人。工作人员加入大家，晚上好。好，很好，非常好，我们会更好。来，欢迎工作人员餐饮连锁管理有限公司董事长朱红丽女士。什么样子的状态？尽可明天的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我最爱吃这个椒麻鱼里面的这个酸菜啊，很好吃，太过瘾了。我觉得我现在说话哈，本来普通话讲的都不好，我觉得我现在舌头已经理不直了。就是这样的。大家的努力，还有大家的付出，我们终于可以马上就能开业了哈！感谢大家。好，谢谢大家哈，辛苦了。请坐，多吃点，千万别客气啊！那个冰箱里的菜就是给大家准备的，今天我们把它吃完，想吃什么拿什么啊，放开了吃。我们所有的产品啊，要你们吃到以后，你们觉得很好吃、很认可，那么客人才会喜欢，对不对？如果我们都觉得很将就，那个东西，你说我们好意思卖给客人吗？对不对？所以一定要多吃，我们找问题啊。是的，10年，给你10年，这个10年。哎，最久的是干茉莉，多少年？13年了，13年了哈，13年，10年，真的我特别感动哈。然后因为对我对企业的这个认可，也是我们企业10多年了，真的有你们真好，谢谢大家，你们辛苦了，好，敬大家哈，敬你哈，这也是很多年的，好，敬大家了，辛苦了，今天放开了吃啊，一定要吃好啊，谢谢家人随便吃啊，谢谢。
肥妞妞的小兔兔，是不是特别可爱？我好想啊我一口，没有完全冻好哈。员工带了2个孩子过来，我们送给他哈。不叫馒头没有？叫麻辣鸡。哦呦，这是个啥呀？哎呦，哎呦，这是啥呀？今天没有给大家准备哈，因为今天我们才在视频啊，先让他们吃一下啊。哎呦，我们的甜品太多了，今天只是给大家展示那么一点点哈，因为我们陆续才开始上呀，我们也期待大家过来共同的来品尝一下哈。